来自外交部的消息，香港特区政府6月12号依据《香港国安条例》刊宪指明罗冠聪等六人潜逃者身份，并对其采取相关措施。英国、美国等有关方面对《香港国安法》域外适用表示关切。对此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在今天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，对有关方面公然诋毁《香港国安法》和《香港国安条例》干预特区法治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。林健指出，罗冠聪等人长期从事反中乱港活动，其恶劣行径严重危害国家安全，严重损害香港根本利益，严重冲击一国两制底线。香港警方依据《香港国安条例》对其采取措施，是维护香港法治、捍卫国家安全的正当必要之举，合情、合理、合法。《香港国安法》域外适用，完全符合国际法以及各国各地区普遍实践，不容指摘。我想强调，香港事务纯属中国内政，不容任何外部势力插手干预。我们敦促有关方面切实尊重中国主权和香港法治，停止插手干预香港事务，停止为反中乱港分子撑腰打气，停止包庇罪犯。